Hello， 姐妹们，先分享一下我最近买的转运珠。这个是个祥云的黄金烧蓝，两面的，我一般叠戴，配色我还挺喜欢的。这个是四叶如意加小铃兰，也是两面的，显白。这是一个小福牌和生肖3盒，本来也有手串，但是开线了，我寄回去让他给我重新编了。这个是狗男人的饕餮，男生戴这个还挺好看的。我为什么买转运珠呢？因为我最近查出来我有个巧克力囊肿，这是这周跑医院的就诊卡。同花顺。今天消耗这些：烤个猪蹄儿、萝卜、牛肉、香菜煮汤，海参、鸡蛋做个蛋羹，虾仁、蔬菜粒清炒一下，冲个豆浆，牛腱肉1块，白萝卜块，香菜。加水和一点盐，不知道为什么黑豆是这个颜色。我就转身去冰箱放了个东西，这谁干的？敲2个蛋，1比1的水，海参1块，一起蒸18分钟。猪蹄儿淋油，过年剩的熟食。180度正反面各6分钟。虾仁、蔬菜粒。一点油和盐，160度正反面各6分钟。来点生抽和香油。这个猪蹄儿不错，外焦里嫩，跟我之前在外面吃的那种烤猪蹄儿很像。是谁之前推荐我海参蒸蛋的？确实很嫩。今天消耗这些：蒸鸡。油麦菜、萝卜丝、香菜、土豆煮个汤，烤鸡鸡丝做鸡丝麻酱拌面，再1块鱼香肉丝、白萝卜丝、土豆块、香菜，加点水和鸡精。这是熟的鸡腿块，蒸15分钟。油要多一点，因为属于是要炸葱油的那个效果。微波炉900瓦2分钟，我试过了不会爆炸，你们害怕的话可以中间开个门看看。鱼香肉丝微波炉900瓦2分钟。油麦菜空气炸锅160度5分钟，煮个面，鸡丝，微波炉900瓦1分半，一颗糖蒜，辣了个青菜。我还没跟你们说完，如果你们生病做检查什么的，一定要多做几次，就是多换几个医院。我上周连着做了3天的 B 超，检查结果都不一样。那个医生说是拍片角度的问题，所以我现在连我到底是1个巧克力还是2个巧克力都不知道，离了个大谱。今天消耗这些：刀鱼，这是分装开的，炸一下。菠菜、香菇、胡萝卜做个汤，蒜苔、土豆、牛腱肉清蒸，腾出1个盒，皮蛋做个凉菜，菠菜、胡萝卜丁、香菇丁加水和鸡精，牛腱肉直接蒸，一起上锅15分钟。刀鱼一点油，160度5分钟先解冻一下，解冻好平铺，180度正反面各10分钟。翻面的时候撒点盐。蒜苔先160度5分钟，再放土豆和盐，180度6分钟。皮蛋切一下，调个汁儿蘸皮蛋和牛肉。炸的还是很干爽的，直接捧盆吃了。那个皮蛋牛肉俩菜一个味儿。今天消耗这些：青菜、冬瓜、金针菇煮个汤，荷兰豆、腊肠清炒，牛腩、土豆、蔬菜粒做咖喱饭，再烤个这个手枪腿。这个是鸡胗、洋葱、金针菇、冬瓜、青菜，1勺金汤酱，加点水，蔬菜粒、土豆、牛腩、咖喱粉，加点水，一起蒸18分钟。荷兰豆、香肠、油和鸡精，160度正反面各5分钟。鸡胗、洋葱，160度正反面各6分钟。
不刷锅啦，垫个盘烤鸡腿，200度蒸反面各10分钟。看着还不错，闻着也很香。黏黏糊糊的拌饭无敌。还有就是大家真的不要熬夜了，我真熬夜晚期选手。我老公说我熬夜，我说熬夜标准是什么？他说10点以后睡就熬夜。我说那我可能从出生就没睡过觉。这个腿很好吃，我挺喜欢的，是有点甜口的那种。情人节没情人就可以拥有一整个蛋糕。今天消耗这些，今天吃手擀面、番茄汤块和鸡蛋，做个番茄鸡蛋卤，酱香饼的酱和一点肉末做个炸酱，配黄瓜丝，豆角一点点也做卤，烤鸡丝，鸡丝2块，加点油，它本身就有咸味，就不加调料了。160度正反面各5分钟，番茄炒蛋。今天开火了啊！番茄汤块微波炉900瓦2分钟解冻，为了节约炒菜时间。豆角也是微波炉先900瓦3分钟，正常炖得猴年马月能吃上饭。加点水，盖盖焖到汤没，加点点水和鸡蛋液，鸡蛋液定型后再翻拌。这是我幼儿园时期吃的菜。酱香饼的酱2勺，肉酱1块，给它炒到滋啦滋啦的就行了。大杂烩了，但这么吃还真挺爽的。这鸡丝好吃，烧烤味的。这就是我不愿意开火做饭的原因，咱也不知道为什么做一次饭要刷这么多个碗。好啦，今天就到这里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